大家好，我们来讲第六课，策略性能的一个分析。上节课我们讲的是这个回撤，运行的第一个回撤的这个例子。那我们这节课来讲解读一下这个上节课的运行回撤的一个指标的一个讲解。那我们来看一下它这几个关键指标。第一个是这个总收益，那这个 total profit 这个就是它的总收益。那3.64就相当于0.36%的一个总收益。那它的这个局限性，不考虑交易次数，不考虑时间长度和风险。那平均的收益是0.52%。那这个就是代表的是每一笔交易的一个平均盈利。那它这个反映的就是一个单笔的一个交易质量。呃，那个高平均收益等于高效的一个策略啊。那我们来看一下这个对比事例。那这个是策略 A，策略 A 的话，它交易了100次。这个显示有点问题啊。这里对的100是对这里的啊，10%这个是对总收益，然后这个是对平均收益啊。那策略 A 的话是交易了100次，它的总收益是10%，然后它的这个每一笔的平均收益只有0.1。那所以说它这个效率很低，交易多，然后它的这个手续费也花的比较多，实际上它这个盈利的这个收益是很低的。那我们来看一下这个策略 B，策略 B 的话，它是交易了10笔，那它的总收益是10%。那它这个收益，这3个的收益是一样的啊。那它的这个平均收益是1%。然后策略 C 的话，交易了50笔，那它的这个平均收益是0.2%。那 B 的那个效果是比较高效的，它交易少，收益高。然后 C 是比较平衡的。那结论的话，策略 B 是最优秀的，因为它用了这个最少的时间达到了最高的一个效果。我们来看一下这个胜率与这个盈亏比啊。那胜率的话，就是你交易的一个总次数，胜利的盈利的一个总次数除以交易的一个次数。你交易了，盈利了交易了10次，盈利了8次，那你这里就是80%吧，0.8乘以100，那就是80%。那这个交易了6次，盈利了6次，交易7次，那就是85%。那高胜率就是70%，属于高胜率了。其实60%已经算是比较好的一个胜率了。如果你能在10盘里面保持一个长期的这种胜率的话，那中等胜率就50%到70%，小于50的胜率就相对来说低一点啊。盈亏比的话就是平均盈利除以这个平均的一个亏损。那平均盈利2%，然后平均亏损1%，那就是一个2:1的一个比例啊。那我们来看一下啊，高胜率低盈亏比，它的这个胜率在70%到90%之间。那它的这个盈亏比就是1.1，1:1到1.5:1之间。那它这个属于平缓的一个小盈利，心理压力相对来说低一点，因为它这种操作就属于高频的操作了。那会把这个资金拆成很多笔，比如说它有100块的资金，那它每一笔可能只下1块钱。那这样的话，它的这个亏损的，就算这一笔做砸了，它的这个对它整体的影响也是比较小的啊。然后它利用这种频繁的交易的方式，积少成多。这个适合这种程序化的啊，如果是个人去操作，没办法这样去执行的。那平衡性的话，这个就是50到70的胜率，然后它是1.5:1，或者是2:1，然后它这个是属于适中的。那低胜率高盈亏比，那它的这个胜率很可能达不到50%。但是它有一个优点，就是它的这个呃胜率，它的胜率低，但是它的这个盈利可能是相对来说会比较高。它这种适合抓一波趋势的，比如说单边的一个趋势。我比如说上节课我们讲的这种箱体，我举个例子啊，
比如说这样一个箱体的，都在这个箱体里面运行的话，那你在这里到这的时候，你如果是用均值回归的话，那它就你这里就适合卖掉或者是做空，那有可能回去。那大部分情况下有可能都是均值回归。那再讲到这，你还是赌它回去，还是赌这个，还是赌它突破？那这样有可能还是这种情况。那比如说第三笔出到这种情况下，它突破了上去以后的话，它这种就属于已经突破了一个箱体，很有可能就会创出一个新高。那我这样操作的话，我如果是按均值回归来做的话，我的胜率是66%，但是它挣的不多，它只在箱体里面挣。那如果是用趋势跟随这种策略，你去赌它的这个会创新高的话，它就有可能这个胜率是很低的啊。三笔的话，我三笔我只对了一笔，那涨到这里或者这里，那可能已经是3倍了吧。它这一次的盈利就可以抵掉前2笔的一个损失，前2笔它也不一定会损失很多啊。它这里到这赌一把，突破不突破，回到这里止损出局，你可能是亏的不多。然后突破到这，我又那个止损，然后在这里止损完以后的话，等它回去再到这，我再赌一笔，那突破了，我这一笔的钱就把他们之前2笔的亏的钱全部挣回来了，甚至还可能再盈利的。所以这种方式它也有它的优点，但是前提就是你得有一个很好的一个分析和判断，还有一个依赖于这种经验的一个分析啊。那所以说这种策略，它这个适合这种稍微长线一点的持股的这种方式。比如说你拿美股的英伟达、特斯拉类似这种的，你要抓住一波的话，很有可能它就可能能赚一波比较大的行情。那如果你是选到的一种箱体的这种股票的话，你有可能的胜率可能可能还没有40%或者30都有可能。那这个高频的这种操作，它的胜率高，但是它的收益低，这个就相当于一个三角理论。我们按照三角理论来讲的话，比如说这样的一个，那这里画一条线，那一边是这个高胜率，一边是高收益，然后的话，呃，这个例子可能听起来比较拗口哈，我举个更简单的例子啊，比如说你女的找男的，找对象，他的这个目标，你既要满足那个高，比如说1米8、180，然后你又要有钱，又要帅，然后呢，要帅和有钱，然后还不能花心，那这样的话，你那个三角理论3个都满足的情况下，这种概率是非常低的啊。那这个也是一样的啊，你既要高胜率，然后又要这种呃高的这种呃盈亏比，那这种情况是不太可能的啊。所以说它这个3个各有各的一个优点，这种的相对来说比较稳一点，但是它的这个属于这种就是靠这种小的去堆叠起来的，那这种的需要有个很有的耐心去持有，那中间这种呢可能适合大部分的。然后刚才扯了一些题外话啊，我们继续讲解。然后这个盈利模型的一个计算，这个是高盈亏比的一个比率。比如说它这个胜率是80%，平均盈利是1和这个负1，那它的这个期望盈利就是0.6%。那低胜率的话40%，它这个每一笔，它这个做一笔就等于相当于亏2.5笔，所以它这种方式它还是能盈利的。但是低胜率有一个不太好的地方，就是你的心理承受能力要比较好。你比如说你的投了10笔，中间可能连续亏了5笔，你的心态会不会炸了？这有可能。那如果有经验的，可能他就不会有这种情况。那如果是新手的话，他可能
就会怀疑这个策略是不是有问题啊。那有可能第六笔你就可能抓到一个比较好的一个趋势股，那有可能这样就错失了这种机会啊。那你自己可以判断啊，你是属于哪一种风格的啊？那是高胜率的，盈亏比小于多少的，或者是中等胜率的，或者是平衡的，或者是这种低胜率的，这个就适合这种保守的投资者，这种就适合这种激进的投资者，他他10把他可能能赌对2、3把，抓住一波大趋势他就够了。那这个的话就是属于平衡的，属于大部分人的。那我们来讲一下这个最大回撤啊，最大回撤其实在这个资金管理里面是很重要的一笔啊。那我们来看一下，这个初始资金是这个1000，然后最高的时候是到了这个1200，然后再回到1080，那它最大回撤就是10%。然后回撤分级的话，可以看一下啊，5%到10%都还好，那超过20%的话就比较难受了。这里就是10%的话，你要涨11.1%还好，就是差别不大啊。20%都要涨25%才能回本，你跌到100块，跌到80块，再涨回100块，需要涨25%吧？那最惨的50%，那100块钱跌到50块，你要赚翻倍以后才能回本啊。随着回撤越大，恢复起来是越困难的，所以做这个一定要把这个风险控制放在第一位。然后，继续讲解一下，这个是回撤期，这个就是它的一个回撤时间了，这个没什么好说的啊。然后我们来看一下这个比较重要的一个夏普比率和索提诺的这个比率啊。夏普比率的话，它就是一个策略收益减去无风险收益，然后除以这个收益标准差。那风险调整后的这个收益率，衡量每一单风险曾获得的一个多少超额收益啊。那小于零就等于小于零和小于一，这基本就属于那种还不如不操作的，就属于这种，这个小于零的话属于不操作，小于一的话属于这风险过高的投资，就是说实话，就是你的这个投资的性价比不太高哈。那1到2属于一般的哈，那大于2的这种就比较好了。那这个对比来看一下啊，它的这个策略 A 是10%，然后这标准差是5，那下午比例就是下午比例就是2，那这个收益15%，标准差是10，那就它的收益就是下午比例就是1.5，所以这个 A 会比这个 B 更优秀一点。索提诺比率的话，它下午比例是考虑到它这个上行和下行所有波动它都有的。那索尼诺比率的话，它只是做一个这种下行风险的一个考虑啊，它只惩罚这种向下波动的情况，然后交易次数的一个风险，超高频的话，一个月大于100笔的话，这种的你除非是做那种量化的这种操作的，可能适合，按手工去操作的这种的不太适合，它的这个费率有的时候忙了半天，可能就是给这种交易所去打工啊，很有可能。然后高频的也是，高频的也是，那普通人可能适合的就是这种中频的这种，低频的话就属于那种比较有耐心的，还用一些闲钱去操作的。然后它这个手续费有一个挂单的和吃单的啊，就是挂单呢，就是你这会儿还没成交的时候，你把的单子挂在一个相对来说更高或者更低的一个位置的，它这种手续费大概好像是4成左右吧。如果这个是0.4的话，那这个就是一了。主动的交易的话，它就是一了。它的这吃单的这个手续费比较贵啊。所以说这个操作的时候太频繁操作，有的时候就是给交易所去打工啊。那手续费对收益的一个影响，那简单看一下。主要大部分呢还是做这种中频的或者低频的比较好一点啊。高频的这种，除非你有很好的策略，胜率能达到60%以上的，然后你的这个收益率还可以，就是盈亏比还可以的这种呢，就适合做这种高频。然后这个是盈亏平衡点，
过度交易的一个风险，小于这个大于100笔的这个每个月的，实际上有的高频的每个月都不止100笔，一天可能都有几十笔有可能。嗯，然后它的后果可能就是被手续费给侵蚀了，还有一个就是滑点的一个损失啊。滑点就是它的这个你要主动成交，比如说现在是1.01块和卖盘是1.01块，买盘是1块钱，那这会儿你要主动卖的话，你就只能你要主动买的话，你就要1.01块去买，你要主动卖的话，呃，主动买的话要1.01块去买，然后那个主动卖的话，你只能卖在1块钱，那这样的话你就损失了1分钱，就是1%的这个滑点啊。这个堆叠起来也是比较大的。那这种呢，还是有这种交易量比较大的这种情况下，它的这个滑点会小一点。那有的品种它的交易量比较小，那这个滑点就比较大了，可能挂到1.03块、1.04块才能出去啊。这样的话一次性会损失较大。然后这个是策略原因，退出原因的一个统计啊，这个是ROI 的一个止损退出，然后这个是卖出信号的一个退出。那这里最多的呃一个那个要处理的一个就是这个强制平仓的这个，我们来看一下啊，它的这个ROI 它这个地方，这个是一个示例哈，简单看一下就行了。然后它这里是这个胜率是100%的，然后它的这个平均的话是1，可以看到这个它效果良好。然后退出策略、退出信号的话，它这个是28次，它胜率是89，这个也还行。然后跟踪的话，这个是胜率较高的。那固定止损的，这个就是强制被平掉的啊。这个的话全部亏损，然后占比12%。如果是这种情况就要出现的话，你就要去调整一下这个策略，在这个地方做一个这个判断。比如说你设置一下你的止损，然后在你能接受的一个范围内啊。这个就是分析的一个它的这个原因，问题二、问题三啊。然后还有一个就是持仓的一个分析是平均的一个持仓时间啊。如果你的这个持仓时间较长的话，收益又不高的话，那这笔交易实际上它的这个性价比的话就不是很高了。然后这个是过早退出，过早退出的话就是我们俗称的一个卖空了，就是属于那卖飞掉了。那可能它未来还有30%的涨幅，你可能涨个5%你就卖掉了。这种情况下，我们做股票的时候经常会出现的。然后，嗯，还有一个就是隔夜的一个风险啊，如果持仓超过24小时，那这种情况下，它有可能是像我们在休息的时间，人家是在交易的时间啊，它有可能出一个什么政策啊，对这个就会有一个影响，或者是突发的一个新闻事件啊。今天的课就对这个所有的上一节课的这个策略回撤做了一个指标，就是关键指标的一个解读，然后也举了一些例子，对这个进行了一个讲解。那个今天的课就先讲到这，好，谢谢大家。